沈夜，你来了。来得正好，一起忘忧。沈夜，不是说好了不见面吗？你怎么又跑到我梦里来了？我这样每天见你，怎么能够想你想到落泪啊？你醉了。我没醉。林碧跟我说，他说如果真的爱一个人，就会想他想的落泪。可是我每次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只会笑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可能对你就不是真心的，那我就不能跟你见面。所以郡主就是因为这个才不肯跟沈某见面的，对吗？嗯。那好，郡主继续想。沈某先走了。不要。沈夜，你至少在我的梦里，你不能把我一个人丢下。沈夜，你真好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希望我永远抱着你，都不要分开。这个梦永远都不要醒。